阳里放光明，闪不闪烁都是你。今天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？今天在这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对着钢琴说话。你别笑。站在我家的门前，我吃了吃海鸡。沐浴如何香香皂？今天用哪个好？毛巾、羽毛、小鸭鸭，水温刚刚好。泼泼水来做泡泡。咪咪，你说你想养一只的猫，嘿吼，没暖气可以用。I want you, that's how far my daddy, and I can explain all the choice of my mommy. I don't wanna see you anymore. 1, 2, 3, they call me Bessie. Petit Jew. Exactly. Billy. Jason.
宝贝，这你都知道？小朋友，是否有什么问号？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对着钢琴说话？赤道的边境，万里无云天很晴，爱你的事情说了千遍有回应，岸边的丘陵，气质不平难入侵。我像风一样自由，想象你的温柔，无法挽留。